人民学府小区3路分水器更换。这个小区本来用的都是壁挂炉烧的，现在是集体改成了并联，原来的管子都没用了，重新打眼到楼道。这是客户刚买的2手房，准备装修，我们只负责把管子甩出去，把分水器换掉，外边的管子由供暖公司免费接。这是更换后的效果。进回水2个纯铜阀门，3路大流量分水器，入户的管子是32的，客户要求走地就行，后期一做贵的就包着了。